我先将这边1粒、2粒、3粒、4粒、5粒、6粒螺丝取开之后，放在这边，然后把这个拿起来，放在一旁，然后把这个拿出来，从这个皮带里面，从这个皮带这边皮带解出来，拿出来。现在要清洗这2样东西，你看，全部都是厚厚的灰尘，要清洗啊。这个也要清洗，因为这个刷子转烧的刷子，这个等一下要清洗。我现在继续的拆，我看到，你看，这很多都是很厚的灰尘，这些灰尘全部很多灰尘，全部拿出来，这灰尘全部要清掉，这边全部要清掉，很多从来没有清过，这边要慢慢的清，慢慢的清。拿个空箱来装这些清出来的。因为它从下面，从这个底盘吸不到空气到这个它的储藏垃圾的地方，重点就是因为这个管子，这支管子全部都是全部都灰尘阻塞的，所以变成上不去，空气从这边吸不过去，跑到里面去。现在我要把它从这个管子里面慢慢的挖出来垃圾，你看，很多垃圾，很多垃圾，很多垃圾。同时这些就是挡住了通道，挡住了那个管子。它的周围全部都是厚厚的一层，因为买到现在用了10年，从来没有清过里面，每一次清只是倒掉垃圾，所以你看，很多，有一些小石头，很多垃圾。已经清了很多了，还有很多在里面。
这是管子，是通到箱子，箱子通到里面的这个储藏。现在我搞不好我没有办法开这个箱子，因为这个箱子里面也许还有很多的这个灰尘在里面，但是我就真的没有办法开，因为这个开的话就整个都要拆掉了。我现在没办法看到里面到底还有没有多少，里面还有多少灰尘。
试试看，里面还有多少肮脏的。
这些太肮脏了，我要拿到里面去刷，拿到厨房去刷，才有办法刷干净。OK，等一会儿再回来，暂停一下。